对，他说干锅菜花用的是半个菜花，因为一个人做的比较少。先在这个水里面加一点点盐，然后把这个菜花切小，泡在这盐水里面泡一会儿。下面切这个辅料，姜，干辣椒，半个洋葱，水开以后里面少加一点点盐，再加几滴油，菜花倒里面，开着盖煮，再开了就可以了，再开了也可以捞起来了。这个不要，加点油，点点油好了，小火，来头猪油。加入调料，水汽饼干要少来一点点盐，一小勺酱油。关火。